阿姨，我是陆元辰家的，我爸去打电话了，让我留在这儿等客人。我去上个洗手间。阿姨，洗手间出门右转，走到尽头就到了。嗯、叔叔阿姨，请坐。这孩子太懂事儿了，<laughs> 我爸教的好。 十年前分手的，这个孩子这么大，很合理。他说以后就留在这儿，就是有了家的意思。所有都合情合理，所以归想。 你还想找他干什么呢？看什么呢？嗯、女厕所在下面。 带你去，不用。我叫你回来，听到没有？不就是当初我甩的你吗？你孩子都有了，还一副我欠你的态度做什么？没听见？没听见？回头做什么？人家姑娘不愿意理你，不行啊。啊，那个，别见怪啊，姑娘，这个我们陆队啊，啊不。 钱大队长这两天啊，刚交完辞职报告，闲的发慌，阴阳怪气儿。你不是说我现在是一个无业游民？怎么觉得请我吃饭不值了？哎，姑娘，那个别太见怪啊，我们陆队啊说话特别像人。我知道。 其实呢，这个陆队现在也是在犹豫要不要回北京，正犹豫着呢。也不能说是无业游民，最多算是短期失业。不一定回去。带着老婆孩子回北京挺麻烦的，弄户口也麻烦。你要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地方，可以找我。看来你儿子又搞鬼了、啊。 不至于吧，他妈怕你，怎么能跟你使坏呢？也背不住，最近长大了，有点胆儿肥了。姑娘，是这样啊，姑娘，别见怪啊，那个呀是我儿子，我儿子啊知道队里光棍多，一到兄弟们相亲的时候就使坏，管这个叫爹，那个叫爹的，整跑了不少姑娘，不好意思啊。原来那不是你儿子。 好可惜，他好可爱。他可爱？那臭小子鬼见愁啊！啊，对了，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金明宇，是陆延辰大队的。那个臭小子是我儿子，叫秦小南。归晓<下>。不是要去厕所吗？忽然不想去了。 您跟我们归小过去是邻居、校友还是校友？啊，不熟。哈哈，这秦年的雪可真大哈！我们家陆队啊，不太会说话。你看，刚坐着这么一会儿，都没说几句。但是不过，陆队啊，是一个外冷内热的人，肯定是把你们这帮人当朋友了才肯来，对吧，陆队？ 校友嘛，聊聊天啊、哎。敬一杯。和陆队开车。就是怕是你的。嗨，我这不合计陆队马上就去北京了吗？ 替他照顾照顾朋友们。你要是抹不开面子，我来了。来，呃，一会儿啊都要开车，那我们就以茶代酒，我敬大家一个。以后大家来到齐宁，只要有什么问题，随时开口，好吧？呃，也希望你们经常在北京的，多替我照顾照顾龙队。那当然了。 滴水之恩，涌泉相报。更别说陆队帮了咱们这么大忙，以后我们能帮的肯定帮，必须帮。只要陆队开口，随叫随到。谢谢啊，大家。哎<唉>，哎，对了，你们四个人是开一辆车来的吧？ 啊，对，陆队，送送吧，四个人开一辆车，太挤不安全。会不会太麻烦了？不麻烦，阿姨，我们住在西面，你们住在东面，嗯，虽然不太顺路，但是这才能显示出送客人的诚意嘛。那我和陆队先去停车场取车，你们在这儿等会儿啊。行、啊，你跟我一块儿呀，不然我非得被他冻死不可。我在这儿等你们。 不行，外面好冷，陪我一块儿走。陆队，我车在那边，你呢？那边。那不远。 啊老陆，小心！ 不错。 没想到你完全没有领会到精神，自己转下来了，看了个全程。对。还有雪。 陆队，又见面了。这些交给你了，偷车的。好，多谢你们啊！问清楚了，就是之前偷车那帮人的朋友，他们恰好也在这儿吃饭，一眼就认出龟小的车了，想替被抓的朋友出口气，没想到碰到我们了。刘所<总>，哎、这一下给你抓了十三个人，不得请我和陆队来顿大餐啊！哎、<呦>一定，警队食堂，放开了吃。<laughs> 哎呀，你们那辆车呀，真该送面锦旗，节约咱们省的警力，那也为国家节省了资源呐！<laughs> 给您添麻烦了。哎，不麻烦，高兴着呢。哎，刚才有个报案的小孩是哪位啊？我，我儿子。哦。<laughs> 哎，老规矩，老规矩，回去跟您做个笔录。<laughs> 嗯 <laughs> 你开蔡亚雅的车送你跟楠楠回去，我开车送他们回去。哦，我跟陆叔叔走。现在知道是陆叔叔啊？哼哼，你要让我叫你爸，我绝对没意见。哎，嗯，怎怎么了？两个爸不行啊？秦队，谢谢啦。 别生气了，陆叔叔就是冰块脸，对谁都一样。不生气，过去早习惯了。下雪了，开慢点吧。知道。 什么？这个？ 谢谢。 我装的那么辛苦，你就不能和人家多说两句话？没话找话说，多没劲！我看你们有很多话说呀。你看，你才多大，你能看出什么来？龟晓阿姨，你喜欢他吧？不说话，就是默认了。我刚才吃饭的时候，特地问他们行程了，过两天他们就从镇上走。 到市区了，而且呀、啊，没有公示，纯属观光旅游。装傻，这不是你的性格呀，鲁队。不是装傻，是懒得回答。你以为我没有听见你问？哦，你偷听啊！走回去。坐车不能和司机说话。 你不知道？哼、嗯，怎么会迷上你？我在问自己，我什么都能忘记。 桂小阿姨啊，哎，电视剧里演的那些桥段都没你这个模样，又不能提又不能说的。不是，不是就不是呗，那只能说明你心里有事儿。要是真没事儿的话，那人家大老远来。 你总得陪玩陪吃吧。作业拿过来。我我还没写完呢。拿过来。作业到，明天不许出门啊。宝骏 <君 S>，是不是想回去住啊？嗯。啊、哦、不不不，我只想和陆叔叔在一起。 我爸他什么时候来呀？快了。干坐着干嘛？吃点花生瓜子，我请客。陆队，恭喜你高升了。正常调动。哎呦，谦虚了。继续。 嫂子，哎，嫂子，赶紧进去帮忙，我一个人忙不过来。好嘞，好嘞，好，好,好,好,好哎，嫂子，陆队呢，走。哎，给你、哎、买酒去了。这两天大风雪，送酒的人没来，酒不够你们喝的。哎，队长的钱包要哭喽，辛苦嫂子。<laughs> 比这个还漂亮。嗯、可以呀、啊。 画得不错，啊。画挺好的，真厉害啊！这的这的那当然，还不来帮忙？笑、啊、什么？陆队，我们看到钱嫂子了。哎呀，小南跟我们说，我们还不信。陆队，你这下意识动作出卖了你啊！<laughs> 帮忙！哎，陆队，钱嫂子结婚了吗？我这就关心关心，这就算分手了，朋友还是可以做的，对吧？对啊，我初恋的婚礼我还去了呢，随了一个最大的红包。 他来齐宁，该不会是为了度蜜月什么的吧？那就有些伤感了。哎，呀，能想着我们陆队的人，居然嫁给了别人，太可惜了。有完没完？陆队，让我们见一下嘛，难得聚一次。早分手了，拿什么理由见人家？陆队，这个你就不懂了，初恋一定是最美好的，起码说出来和一般人就不一样。反正我们还是建议你，多少尽一些地主之谊。 对吧，陆队？咱们的热情得让人家感受一下。